基本上这速度就很好了啊。你期间休息5秒钟，连下料是10秒钟。大概快没底线了，是9分钟，缝了9分钟，1分钟2个。啊？我所有的时间都算上，1分钟2个。你现在光缝制一个20秒钟，缝一个20秒。你不能，你这人跟机器不一样啊，你不能老是这个速度这么干的，对吧？你人他要稍微的调整一下。这就是你期间待的时间，就待这么短的时间，6秒钟，5到10秒钟。这把活缝完了你就停，就换底线。没了，没底线。你看没了吧？大概就是10分半钟换一个底线。